小宝，最近气温一下降下来了，感觉像过冬一样，所以我打算提前预演一下冬天该怎么喝。你看我刚换的毛绒地毯，还有暖色的灯光，是不是很温馨呢？暖乎乎的屋子当然要配上冰冰凉的酒啦，所以今天是白酒配冰，还是我第一次喝黄盖的汾酒呢。哦，味道有点重啊，来尝尝。一咪咪。哦，感觉要比红盖的好喝一点。60毫升是几两啊？就这么地吧。还好我眼疾手快。很漂亮吧这杯？非常非常的好入口，就跟那个汽水饮料一样，真的。干杯。没啦，第2个组合，下的好快呀，都半瓶了。感觉这样兑完，顶多也就只有个20几度吧。坏了，这杯有酒味儿，但还好。干杯！感觉有点喝热了，不装了，我把外套脱了。走。天冷了，身上也有点干巴巴的吧？涂个身体乳吧。好多小宝问我为什么脸上跟身上没有色差，秘密就是这个水之蔻美白身体乳，它里面有个超厉害的成分亮白因，黄啊、黑啊、暗沉啊都管用，白的又强又快的，质地软糯糯，很好吸收，一点都不会黏糊糊。而且它有3重植萃成分，能边养肤边美白，皮肤敏感的小宝也不怕啦。香味是那种淡淡的白茶味，我很喜欢。你看我就用大半个月，是不是就挺明显的啦？也可以搭配他们家的果酸沐浴露一起用，洗到身上的老废角质白得更快。所以现在是香香的酒酿园子啦。那当然，干杯吧！没了，又在瞎搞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杯了。再搞点水如丝，又很嫩，跟我一样，很独特，建议你们都去尝一下。赶赶进度就干了呗。感觉真到了冬天的话，如果2个人可以一起坐在地毯上，开着空调，开着小暖炉，安安静静的聊会儿天，喝一会儿酒，哪也不用去，应该是很幸福的吧？想象中是很幸福的。开玩笑的，我自己就能喝。喝酒。最后一口喝的好艰难啊，一直嚼，感觉有点意犹未尽。我决定制作一下今天评论区小宝推荐给我的桂花配黄盖，正好还剩这一点，只有一点点哦，因为微醺胜买醉，你们也都要适量饮酒，知道吗？干桂花是怎么打嗝呀？当桂花糖浆，真的很喜欢桂花啊！再搅和，我家里连那个滤网都没有，别管我了。干杯！到底是谁在推啊？后面还挺有感觉的，但是也不算很好喝。要不这个在这泡着呢，明天起来再看看好不好喝。不是我喝不下了。完了。